输入啊，安娜。一名老和尚在银行柜台前准备要汇70000多元的税金到海外账户，行员觉得怪怪的，马上通报警方。有人发信息给我来问一下，你认不认识？那线上的网友一问才发现是网络上认识的网友要求他汇款。我出家人，人家要汇钱给我，我要付是当然是没问题啊。我跟你讲啊，如果说他要汇钱给你，叫你去交手续费，那一些都是骗人的啦。事情发生在高雄，这名63岁的出家人认识一名网友，还告诉他从法国捐了一笔700万美金的善款，大约是2.1亿元台币，已经汇到和尚的账户了。出家人紧张的到银行确认，却发现没有人捐款，传讯息问对方。竟然要求他缴2500欧元的政府税，大约是台币7.6万元，差一点就骗倒出家人。在男子汇款时，银行行员机警发现不是标准的诈骗陷阱，也停止汇款动作，顺利保住款项。网络诈骗频传，这次竟然连出家人都不放过，假装要捐2.1亿巨额善款，扯谎不打草稿，幸好被及时阻止。记者蔡双吉、陈南山、高雄采访报道。我是哈允仪，不用说故事写自己的人生故事，有争议的拿证据说，被掩盖的挖出来说，非主流观点我有勇气说，用心说好2300万人的故事。我是哈允仪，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